洛阳想看演唱会的朋友们听好了，重磅音乐福利来了！2026繁华洛阳演唱会时代乐章，它的主场5月30日就在洛阳市奥林匹克中心体育场震撼开唱，演出歌手有钟欣桐、莫斯科没有眼泪，大雪纷飞，你走得好憔悴。A-Lin、黄丽玲，我一个理由放弃。这个我是真的不会唱。陈慧娴、老呀总是听听雨歌。孟庭苇、梦中有朵雨做的云，一朵雨做的云。徐子瑶，他的那个珊瑚颂很火。一束红花照碧海。5大华语实力女歌手同台，全是经典金曲，不用想，到时候一定是全场大合唱。这次演唱会的票价非常可以，160元起就可以看演唱会了。看台票360的，现在双人票只要600块；460的双人票现在是800块，平价看巨星特别划算。给大家吃颗定心丸，主办方4大承诺：如期举办，不取消，不降配，用心呈现精彩，放心购票。13朝古都洛阳，欢迎全国乐迷来看演出，游古都。重中之重，5月11日11点18分准时开票，名额有限，建议尽早购票。这可是请朋友带爸妈看演唱会的好时机，让我们一起唱给他们听。